是讲来讲去在熟悉，这还不严重，我最正在发生，哎呦，非常难过痛苦。原来大家修行讲了半天，自己的呼吸没有认得，鼻子的呼吸都不知道，这很严重了。这个话不晓得你们听懂没有？我在法界许多人，尤其说啊，弘扬师父告诉很多女性修这个，弘扬师父说：“哎，那真是难受啊！叫他呼吸，不知道呼吸，结果叫人家躺下来按到肚子上，你吸气呼气，再知道一点。鼻子天然的从婴儿妈妈生出来。”鼻子自然的呼吸认不得，自然的呼吸，你们听哦，你们注意听了，自己念叨念叨啊，你真认得自己鼻子自然的呼吸了吗？不知道啊，有这个感觉，有这个意识，有这个理想，但是自己没有做到。譬如我现在讲话，讲话再呼出去了。气在呼出讲话，鼻子还在呼吸吗？还在呼吸啊，你要知道的。你自己鼻子呼吸不知道，怪不得修禅的人没有一个身体好的，奇怪了。哼，如果把禅呼吸而有法门，知道自己的呼吸以后啊，再告诉你，后来演变变成密宗，这个法门转到密宗，修气、呼吸法，然后修脉，用这个气把里头的脉、经络、细胞统统把它换过来，这叫修脉。还是用这个呼吸，因为你气要认得，意识配合。把这个呼吸控，不是控制哦，天然认得改变了身体了，脉络，五脏六腑病都赶出去了。所以病就是念来的，病从哪里来？病由念报来的，念从哪里？尾声到它转变了，病由念生，念由心造。说修这个法门可以跳出来生老病的，没有错啊，退上百骨关。生老病必然要走释迦牟尼佛要走，可以迈步嘛，你有功夫，这个都做不到，那该玩这个不没得玩的，还搞这个干嘛？这个的呼吸没有认清楚，哎呦，这是最大的惊讶。所以出气以后收脉，收脉以后演变成密宗。什么叫密宗？就是密宗的背面就收敏感了，收光明明生见生三步，敏感以后收到收什么觉火，收火光三昧，就是三昧真火发动了，把身体经过的十万八连细胞都把它转化，经过身心内外骨节经脉都转化了，一念一动可以完全转化它，所以三门六通都起来，都从这一步来的。这个呼吸第一步都不知道，这个严重了啊！一呼一吸，呼吸呢在鼻子，所以回着来看小乘的禅宗教你打坐起来，第一注意鼻端的白，鼻端鼻子这里这里这里叫鼻端，看得到吗？啊，就是鼻孔这里自己的气进出要看得清楚，你谁看到了？啊，不是看到，你听见了没有？
啊，不是听见，你感觉到了没有？没有，真严重了。这怎么叫说阿耨多罗？所以达摩禅增那说下面的注解，原来我很轻视他，这个多余的注解。他说邓根根本认不到自己的呼吸器，邓根你学大一点，立根的人他就看得到，可这都是邓根。邓根就是女痴，没有智慧，自己呼吸都认不得，你怎么修行？你工具都没有。这个很严重，所以身体精神会变成这样，身上修养会这样啊，身体特别跟。所以现在我讲啊，鼻子是管呼吸的啊，我现在把它拿到现代化来这样讲，你们初步要练习到知道呼吸。那比如说有瑜伽的是要练这个鼻子两边呼吸，你看啊，左鼻右鼻呢，你听我声音一样不一样啊？不一样。哎，对了，不一样，很聪明。左鼻右鼻声音都不一样，我再做个人，不一样。左右鼻呼吸也不一样。还有你们自己是吗？哎，拿纸哦，手背有鼻，你们也是有鼻涕的哦，因为你们里头都不干净的哈，谁拿纸来？嗯，你正两的一呼吸，你的鼻涕都出来了，这个叫鼻窦，这个窦啊，学大一点，鼻窦。你鼻窦怎么要搞好嘛？而且两个左鼻右鼻是不一样，还有双鼻的呼吸，很重要。你先把第一步有形有相这个呼吸搞好。等阿耨多罗，我现在变了啊，不是变了。把密宗禅宗最初认为是应该的法门不要教的，我重生叫你有相的去教着相。这个两个鼻子的呼吸你听懂了看懂了了解了，你把握住如实晓得它的正确，这是讲鼻的哦。你进一步呢，你假设吃阿耨多罗要功夫的人，第二步呼吸不在这两个鼻窦了，不在两边这个肉，在这个中间了，眼睛的这个角上到中间这里的呼吸了，要清楚哦，这两个鼻管在打通哦，不然一般都有鼻窦炎的。甚至还有哮喘的，要搞清楚。所以以后你们用功，明天起大家带一点纸在身边，这是讲实际的功夫了，一点都不能马虎了。第二步打通了，你走这里；第三步复习在这里，在这里闭根了。所以真的懂得阿耨多罗说一气一正出，这个鼻窦这两边的路打通了，你晓得呼吸了，它从五脏六腑，然后左脉右脉十二经脉，所以每一次一坐下来完全不同了。先认清楚鼻子的呼吸，这个搞清楚。而且你们睡觉躺下来睡，这面睡你会听到自己呼吸，所以修瑜伽的告诉你呼吸，
百最好练习单笔复习，百天只考左臂复习，右臂封闭了。开始练习封闭，我当年怎么练习呢？还要做事嘛，一边跟人家开会一边讲话，实际上我这里抵到这个右臂了，要百天嘛，好，讲话拿开，我在做复习，你讲放的屁，讲一大堆理论，我打个重要听两句，我在做我的功课。白天用左臂，晚上夜里用右臂，左阴右阳，这个对身体生命的关系很重要。然后你练习惯了，用外身封闭以后，你不要外身，意识可以控制单独的左臂呼吸、右臂呼吸，厉害了，就意念可以控制的，不用手了。然后最后用这里呼吸了，最后是这里打开给天地那个呼吸。庄子说讲与天地精神相往来是真的，才可以谈到修阿耨多罗修定。如果你这一部分这个气鼻子大家搞好了以后，打坐得定，或者另外进入任何境界就快了，先把鼻子搞好。今天晚上第一步先跟你们回去弄弄鼻子看啊，你们鼻子弄好了以后睡不着了啊，小声，你睡不够也不行的。来，这里这个鼻子这里没有搞好，耳朵喉咙千万变不了，永远被变不了。所以我们西医耳鼻喉是一颗，耳鼻喉是一颗，它是成这样串联的。眼睛更严重的，眼睛给热都脉通的，又是一个道理。你把鼻子呼吸没有弄好，是阿耨多罗原则这么讲，连鼻子气都以为听懂了，自己会呼吸，你呼吸你根本控制不了。是佛经告诉你，我现在跟帮你们，哎呦，你们这个对我的念力轻，你们大概前生有羞耻，我没有羞耻，我都跟你狗一样啊，爬在前面跟你爬出来，我是你们的狗，爬出来佛经，佛经的大经跟那个风声得自在在，风就是气，受风大呼吸，心两个联系，得自在在，很快证得菩提成佛。也可以说心风得自在在。再说你们也看过书，看过密宗，你们在崇拜的摩那记，摩那记叫密赖日巴的传记，后来最后是都成密赖日巴宋朝那个时候人他最后在空中行走，从飞行给大家看。人家问他，祖师你怎么修到，就是他就倒过来说，有一句话你翻开，心风得自在在，心气合一得自在，神通自在，都跟你说的真话。佛在大乘经也跟你说了，风声得自在，你现在修行搞了半天，会讲佛说，会讲唯识，会讲般若，会讲中国有屁用，你一点功夫都没有，风声都转不了嘛，气也转不了，身上的气质转不了，
儒家讲学问是变化气质，这是有唯物的东西，四大风生，四大唯物东西你都转变不了，你怎么生能转物啊？今天先跟你讲到这儿，叫你先注意鼻子，明天再说。他们沙弥啊，他们好几位同学跟我提眼红了，讲的太多了，怕你们消化不良。我说我当时没有讲啊，还没有开始啊，真的讲的这一下饭后到这里这一段是跟你讲的，要你争取消化了，前面那些不算数。你先把鼻子与呼吸先消化好了，再谈下面。今天暂时到这里休息，你们越来肚子饿了自己想办法啊。几点钟睡觉你们自由，我不讲了。他们小同学们批评我讲的太多了，意思说我这个老头子太啰嗦了。心风自在，鼻子呼吸先认清楚啊，再来谈修持。好了，火听自由了啊，你们诸位。我呢不要了，你拿这个嘛，你拿我这个，你拿走嘛。